大家好，欢迎来到上海 KubiCon，我是来自阿里云的基础平台研发工程师，我叫彭蓝光。今天我们的议题是在阿里巴巴，我们是怎样先于用户发现和定位 K8S 集群问题的？我会将我们在阿里巴巴管理大规模 Kubernetes 集群的稳定性经验分享给大家，大家会了解到我们是如何做到快速发现问题、定位问题以及解决问题的。同时，我也会将我们对于稳定性问题的思考一起带给大家。因为像处境 Kubernetes 的初级的 Kubernetes 的同学也会做兼容，所以我会尽量讲解的浅显易懂一些，一定争取让大家有所收获。我们先来大致看一下议程，首先我会介绍一下业务背景以及我们所面临的挑战，换句话说就是为什么要做，然后会带来我们的一些思考以及方案的设计和沉淀。接着，我会带着我们自研的一套 KubeProbe 巡检探测体系的两种系统架构优缺点。这两种架构会分别适用于不一样的业务场景。最后，我们会聊聊我们有什么能力，有能力快速发现问题了。那么，发现问题之后呢，我们又能做些什么？如果还有时间的话，我就会大致讲解一下一个简单的 demo。那么，我们正式开始吧。首先，我想先向大家自我介绍一下我的团队。我们是阿里云云原生应用平台的容器服务团队，我们的产品有 ACK、ASI 等等。我们管理了大规模的 Kubernetes 集群，不仅仅向外部公有云的用户提供 Kubernetes 服务，我们同时还承担了阿里巴巴集团上云、阿里巴巴应用全面容器化的工作。现在整个阿里巴巴的业务都是跑在我们的 Kubernetes 集群上，并实现云原生和容器化。这里有大家耳熟能详的天猫、淘宝、中间件，也有高德、考拉、饿了么。我们同时也是阿里云的管控底座，各种各样的云服务也运行在我们的集群之上，比如说视频云、DataWorks、MSEV 服务引擎、MQ、消息队列等等等等。同时，我们也需要对运行在我们之上的业务的基础设施的稳定性负责。现在，云原生的架构越来越流行，越来越多的产品和应用开始选择云原生架构。这里有一张图，大致示意了现代云原生应用架构。应用生于云上，长于云上，各级提供分层的功能。这种分层的服务能够让业务和应用专注于业务层，屏蔽平台和基础设施层的复杂概念。从稳定性的角度来讲呢，这种应用的架构分层，上层应用的稳定性就会开始依赖底层基础设施的支持。另外，大一统的基座既为大规模的资源调度优化和在离线混布提供场景，也对基础设施团队维护大规模集群的稳定性问题提出了极大的挑战。这里有两张形象的图可以展示出云原生应用架构下的业务应用和平台层基础设施之间的关系。Kubernetes 集群是非常复杂的，一个单集群的链路组件就有数十个甚至上百个之多，更何况是大规模的多集群管理呢？所以说，我们看我们自己，我们平台层看我们平台层自己是非常复杂的。我们有非常多的组件，我们 etcd、API Server、Scheduler、KCM、Load，还有各种各样的 CRD、各种各样的 Operator。然后我们还需要管理各色各样架构各不一致的集群。我们觉得我们复杂极了，但是呢，我们提供给用户的只是一个标准的 Kubernetes 服务，所以用户看我们只是一个标准的 Kubernetes 服务而已，他并不需要知道我们内部的各种各样的细节。运行在我们的上面的业务同学呢，他根本感受不到我们这种复杂，因为我们已经把复杂包掉了，留给用户的是一个简单的统一接口。就像淘宝一样的应用，如同这是一个淘宝一样的应用，它其实也是非常复杂的，它包括购物车、搜索、交易导购、支付系统，然后还包括物流系统，包括各种大促活动，还包括 DB 的分库分表、内存的 memory cache，还包括消息系统，甚至包括一些，这个叫异地多活。但是提供给用户呢，用户可能看到的只是一个按钮，提交订单。为什么能够做到这样呢？是因为我们把复杂留给了自己，把简单交给了用户。很多时候，好的应用开发者，他不一定是基础设施专家。云原生让业务专注于业务，基础设施专注于基础设施，同时，业务很多时候也只能关心业务自身的稳定性，他也没有能力关心，或者说是不希望投入大量的人力和物力去关心基础设施和平台的稳定性。
所以关于平台层和基础设施的稳定性的问题呢，我们也需要把复杂留给自己，把简单留给用户，为用户提供稳定的平台层服务。同时我们会更加关心全局稳定性和全局可用性。这里并不是一个单点的可用性，比如说 API Server。 我做一个很简单的比方，即使 API Server 它一直是可以用的， KCM 也一直是可以用的，但是呢，业务链路已经挂了，业务的 pod 已经不 running 了，这有什么意义呢？我们出现了这种情况之后，我们还可以向用户说，我们为你们提供了可靠的服务吗？刚才我已经提到了，我们的容器服务是阿里巴巴集团业务以及阿里云容器云服务的底座，我们上面跑着各种形式各异的业务，比如电商业务中间件、二方业务、搜索、阿里云云底座、阿里云服务等等。我们还有数百个自研和开源组件，比如 ETCD、CSI、Porch、CNI、Kata、OpenCrowd 等等等等等等。每年有数十万次的组件迭代变更。同时我们还需要管理数千个集群、数十万台节点，甚至有一些大的集群的单集群节点规模已经过万了。业务架构更是纷繁复杂，有单株集群、多株集群、 VC 集群、联邦集群等等等等。同时还有各种在离线混布、统一调度、应对各种大促活动、业务峰值等等，并且运行时也存在多种形态，比如 RunC、RunD。 系统是这样的复杂，任何一个不起眼的细节遗漏或者处理不慎，都有可能导致非预期的伤害。我们要怎样才能够降低非预期的风险呢？另外，我们又是如何对形态各异的用户集群运行时的全局稳定性负责的呢？如何才能够先于用户发现和定位这些集群中已经存在或者即将发生的问题，是保障集群的稳定性建设的重中之重，也是 Kubernetes 全局高可用体系的基石。下面是我们应对这些问题的一些思考。这是一个极度简化的用户发布扩容链路模型，虽然说极度简化，但实际上我们仍然可以看出链路还是非常长的，还是比较复杂的。首先，用户他通过发布平台、扩容平台到了我们的集群里边的 API Server， API Server 他需要去和 ETCD 做一些读写，然后他需要去请求，他需要去看那个 Scheduler， watch 到 API Server 的变化了之后， Scheduler 会做一些变化，然后同时呢 Controller 这边他会去读 API Server 的一些状态，在一个节点上通过 Kubelet 起一个 Kubelet 启动 container D， 然后再起一个容器，在启容器的过程中呢，还需要调到网络链路、存储链路、 CNI、 CSI 等等等等等等，这条链路还是非常长、非常复杂的。所以说我们基于这些复杂的链路呢，我们为了保障这一个用户的扩容发布链路它是畅通的，我们首先带来了几个预设。第一，链路复杂，组件众多，各组件它是分别迭代升级的，组件监控无法无死角的覆盖全部场景。第二，即使链路上各组件节点监控的数据都正常，也并不能够保证说集群整体链路一定是100%可用的，只有经过实际的业务全链路探测才可以确定实际是可用的结论。第三，反证法在证明集群不可用的场景下一定优于举证法，就是哪怕说你这个这一个链路中的各个组件、各个流程，它的监控数据是多么的漂亮、多么的绿，但是只要用户一发布失败了，它就确实是发布失败了，一定是100%失败了。接下来是我们，另外在单集群之外呢，我们还需要关注多集群的管理。下面是一些多集群管控中的不稳定因素的事例，就比如说我们在集群管控层。它存在有限流、风控、证书、管控组件版本、管控组件配置、密钥和设置、混布的参数、应用的 quota 节点的状态等等等等。然后我们的集群的形态又各异，不同类型的集群可能形成不同类型的集群组，而同一类集群组之间呢，它的配置是不是一致了？比如说我们都是那个电商的集群，或者是我们都是本地生活的集群，那么我们的限流配置是不是一致了？我们的风控配置是不是一个配了一个没有配，或者一个配的高一个配的低？比如说我们的证书是否某一个集群的证书是3年，而其他的集群的证书它可能只剩2年有效期了？
比如说我们的管控组件的版本是否有对齐，管控组件的配置是否有对齐，密钥和试纸是不是一致。如果这些不一致，就有可能在未来的某一天出现某种不一样的，就是我们预期之外的错误。另外在集群的应用层，我们还需要关注 port 的规格、容器的 volume、 容器的时区，包括 CMDB、 JVM 参数、环境变量、健康检查、 port 状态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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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我们继续在多场景的多集群的场景下，稳定性管控的复杂度会被放大。然后我们接下来带来继续的两个预测。第一，在大规模集群场景下，数据一致性的问题呢会愈加的显现，并且可能引发严重的故障，成为一个显著的不稳定因素。第五，集群内的监控告警链路存在自依赖风险，如果集群故障，则监控告警也有可能同时故障。接下来我们基于以上预设的一些解决方案。一，链路探测，也就是模拟广义上的用户行为，探测链路是否畅通，流程是否无异常。一句话来说呢，就是说你不去试一下，你永远不知道你到底行不行。哪怕你各个组件监控数据再正常，但是链路该不通还是不通。就像一个浑身肌肉的壮汉，他能不能打，看是看不出来的，是打出来的。就像这是一个业务发布的一个探测，它就可以，它的最终的显示的结果是一个 pending port 掉不出来，它的原因呢，就是因为中间这条链路已经断掉了。然后呢，其次是一个定向巡检，所谓定向巡检，就是检查和分析大规模集群的异常指标，找到已有或将来可能存在的风险点，就像检修管道一样。比如说我们有若干个集群，它分为很多很多集群组，然后不同的集群组之间呢，它的 ETCD 冷热备是否配置齐备，风控限流配置是否正常， Webhook 版本呢是不是正常，混布参数是不是一致，包括它的证书有效期是不是快要到期了，是不是不到三年或者不到两年或者不到一年。同一个集群，它不同的集群组之间可能有所差别，但是单集群组之间，就是同类型集群之间，它是有一个准衡的，所以我们就可以去定向的做一些巡检。接下来我们是关于探测链路探测的一些常见的场景。就像一个游戏策划，如果他连自己制作的游戏都不玩，他可能发现游戏机制的问题吗？把这个游戏做得越来越好吧。我们要做到先于用户发现系统问题，那我们自己首先就要先成为系统的用户，并且一定是使用最多的、了解最深的、无时无刻不在使用和感知系统状态的用户。另外，所谓链路探测，就是让自己成为自己系统的用户。模拟广义上的用户行为，去对集群、组件、链路中的各种等待探测的对象去做探测。一定要注意，这里的用户并不仅仅指的是狭义上使用系统的同学，而是更广义的用户，或者我们都可以理解引申成为依赖下游。比如说，业务同学他要发布业务，那就必然要经过 Git 系统，再到发布系统，再到我们的底层的基础设施平台，也就是我们的 ASI。 这就是一次全链路的一个探测流程。在这里，业务同学就是用户探测业务同学就是用户探测对象呢，就是我们的整个一个全链路，包括我们的 ASI。 但是如果我们把 ETCD 看作一个系统服务，那么 API Server 也就成为了它的广义用户。所以我们模拟 API Server 请求 ETCD 去做读写监听，那么这条链路也就有了意义。另外，像 MSE 微服务引擎，它去操作 Zookeeper， 外部用户通过云控制台去创建 SDK 集群 ，PaaS 平台操作联邦集群，甚至视频的业务发起了一次转码任务，这都是一样的道理。还有一点要关注的是，虽然全链路探测看起来很美，但是很多时候呢，全链路探测同时还是非常长的，可能等到失败的时候呢，问题已经很大了。所以在实现全链路探测的同时，拆解链路，实现全链路中的短链路探测也是非常必要的，也是对全链路探测的一个补充。这是关于定向巡检的一些场景。比如相比于那个链路探测关注于链路的可用性，定向巡检的核心还是在大规模的集群场景下，数据一致性是一个非常困难的问题。数据不一致就有可能导致某些隐患，可能会在未来引发某些不确定性的故障。所谓定向巡检呢，就是对整个集群链路中的各项数据指标做已知原因的检查，找出不一致、数据偏离的点，
判断是否可能引发风险，从而做到防患于未然，知未病。比如我们这个里边有同一种类型的咨询组，然后呢 A 咨询他发现他的证书有效期不到三年，而别的咨询的证书有效期都有三年。比如说 B 咨询他的 Workbook 版本可能是 V2， 而别的咨询的 Workbook 版本是 V3。 比如说 C 咨询他的风控限流配置并没有配一个驱逐 pod 的限流，但是别的咨询呢他都配了这个驱逐 pod 的限流，那么肯定是不符合预期的。比如说 D 咨询它的 ETCD 的冷热备没有配置，或者是运行不正常，我们也可以先把它检查出来。基于上面许许多多的背景预设以及方案呢，我们设计并实现了一套巡检探测平台，我们取名为 CoolReport。 这里必须要说明的是啊，我们这套系统呢并没有开源，和现在社区上有类似命名的项目没有任何联系。我们早期呢也曾经考虑使用过社区项目 CoolHealthy，并为 CoolHealthy 做过一些代码贡献，修复过一些严重的代码 bug， 最终因为功能上可能不大适用于我们内部的场景，因为我们的很多场景还是比较特殊，而且集群量比较大，所以我们最终选择了自研自建。首先第一种架构它是一套中心的架构，我会有一套中心管控系统，用户的用力呢它会通过这个镜像仓库镜像的方式来接入，使用了我们通用的 SDK 库自定义巡检和探测的逻辑和用力。我们会在中心管控系统上配置好集群和用力的关系配置，如某用力应该执行在哪些集群组上，并做好对应的运行时配置。我们支持周期触发、手动触发、事件触发，比如说发布的时候它就会触发，发布的后置检查等等用力的触发方式，由中心端去统一的配置和调度执行。用力触发之后呢，会在集群里边创建一个执行巡检探测的逻辑的 pod， 这个 pod 会执行各种用户自定义的业务巡检探测逻辑，并在成功和失败之后通过直接回调或者是消息队列异步回调的方式通知中心端，中心端会负责告警和用力资源清理的工作。我举一个例子，比如 Kubelet 在我们的组件运维平台上做分批发布，每批次都会触发一次相关集群的链路探测用力作为后置检查，一旦我们发现某次发布的后置检查失败，我们会阻断掉用户的当前发布，防止伤害扩大，同时第一时间告警以及通知相关同事进入排查是否组件新版本不符合预期。同时我们也支持第三方的事件回调，可以更快的集成进第三方系统之中。另外对于某一些需要7x24小时不间断的高频次短周期探测用力，我们还实现了另外一种常驻分布式架构。这套架构使用了一个集群类的 probe operator， 监听 probe CR 的变化， probe config CR 的变化，在探测 pod 中呢周而复始的执行着探测逻辑。这套架构完美的服用了 CoolProbe 中心端提供的告警、更衣分析、发布阻断等等附加功能，同时使用了标准的 operator 的云原生架构设计，常驻体系带来了极大的探测效率优化。探测效率优化和提升，因为去掉了创建巡检 pod 和清理数据的开销，基本可以做到对集群的7x24小时无缝覆盖，同时便于对外集成。另外还有一个必须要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平台只是提供一个平台层的能力支持，真正这个东西要起作用还是要看在这个平台上构建的用力是否丰富，能不能方便的让更多人进来写各种巡检和探测的逻辑和用力。就像测试平台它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但是测试用力它甚至可以说比测试平台更重要，这个道理是一样的。一些通用的 workload 探测组件探测固然能够发现很多管控链路上的问题，比如说我们去建一个 deployment， 比如说我们去建一个 stack or set，我们固然可以发现很多管控链路上的问题，但是更多的问题呢包括业务层上的问题暴露呢，实际上是依赖于基础设施和业务层同学的共同努力的。从我们的实践上来说，测试同学和业务同学也贡献了相当多的检查用力，比如说测试同学贡献的 ACK ASK 的创建删除全链路探测巡检，金丝雀业务全链路扩容用力，比如本地生活同学的 PaaS 平台应用检查等等等等，也得到了很多稳定性上的结果和收益。现在我们维护的巡检和探测用力大概是有数十个，明年应该会破百，巡检探测次数是接近3000万次，明年应该是会过亿。
然后目前应该是可以提现发现 99% 以上的集群管控问题和隐患，效果是非常好的。接下来我们聊聊发现问题之后的事情。这里有一个类似于问诊一样的对话，患者他发现了问题，他说哎，我不舒服了。这就是一个发现问题的过程。医生参考了各种化验单，同时做了信息聚合分类推断，告诉患者说哦，你已经24小时没有睡觉了，你睡不着的原因是因为你非常的焦虑，根因呢是因为后天就要期末考试了。这个就是定位问题的根因，然后针对这个根因呢去解决这个问题啊。他告诉这个患者说不用担心，我刚刚收到了消息啊，小学生现在就不需要期末考试了，所以这个问题就已经解决了。这就是一次问诊的一个对话。然后我们要注意的是，这个过程一定要快，越快越有效，你有可能再拖个几天，这个患者他就不治了，对吧？另外呢，来自探测链路的告警内容往往是混沌的，它和监控告警的那个链路是有所数据监控的那个链路的告警是有所差异的。就像刚才我们说的，链路探测的告警很有可能就是一句患者的我不舒服了，需要你作为一个医生去做判断，为什么他不舒服了，根因是什么。而数据监控呢，很多时候它本身就代表了一定的原因，比如说 ETCD-OOM 它爆出来了，那就是 ETCD 已经 OOM 了，就是 ETCD-OOM。 用已有的 uncle 经验呢，可能是来处理这种链路探测上的一些 uncle 的问题呢，可能是得不到一个最好的效果的。另外呢，快速定位问题和根因分析，它是一个树状的搜索、经验加工和判断的过程，也就是如何从一个混沌的表象推断出根因，核心是逻辑。这个和健康体检是不一样的，健康体检是列出检查项1、2、3、4、5，然后告诉你一堆数值。很多时候呢，即使存在了一个体检中心，我们会去体检中心体检，但是我们仍然还是需要医院的专业医生来为我们解读和判断病情。所以说健康体检不等于根因分析。同时根因分析问题治愈的关键在于专家经验的下沉，也就是把专家经验下沉到系统里边去。专家经验的下沉带来的最大收益是什么呢？是可复用可输出。你可以想一下，如果我们把一个最专业的医生的能力放进系统里边去，是不是更方便的，可以更方便的为每一个人去分析他的病情呢？这是一个我们 CRUPROBE 的发现问题之后的全流程。我们首先会经过一个我们自建的中心化根因分析系统，就是如果探测失败之后，它就会进入这个根因分析系统。在这里呢，我们会聚合分析所有和本次失败相关的信息，包括事件、日志、变更、告警、组件升级等等等等等等。我们会将这些信息做一些聚合分析，并对事件做一些关联处理，最终通过一个树状的分析系统初步定位出某次探测失败的原因，比如说 APS 味超时或者 ETCD 断联等等。这里我还想补充一下啊，其实文本联想也是一个很好的根因分析方式。我们是可以通过机器学习训练文本识别的方式来联想出这种失败的 case 最关联的根因的原因。这种 AIOps 的这种工作呢，我们目前只是略加涉及，并没有在里边探索非常多，还是在持续的一些工作当中。我们的数据量非常的大，我们有非常多的数据，所以我觉得这个一定是我们未来可以做的方向之一。下边是某一次我们失败的一个告警，他经过了根因分析系统之后，他发现首先最核心就最关联最大的原因可能是 APS Server 的连接断开了，并且当前已经恢复了，所以可能是偶发的网络抖动，暂时你不用特别关注，但是你还是看一下，这个置信度有 90%。 另外还有一些可能的原因呢，它都会关联起来，比如说某一个组件，这次探测它是由某一个组件发布出发的，它的发布人是谁谁谁，你可以观察一下这个发布是不是有对 API Server 有某些影响，是不是 List Watch 了多次 List Watch 不符合预期，然后把 API Server List Watch 出问题了，置信度有 50%。经过我们的初步的定位之后呢，我们会进入二次确认系统做二次的原因确认，比如说我们初步定位出了 API Server 超时、 ETCD 断联、节点故障、调度器异常等等等等。如果 API Server 超时了呢，我们二次确认过程可能就是再拉一次 API Server 的接口，看一下现在还超时不超时，是不是恢复了，如果恢复了我们就普通告警，并且告诉用户现在没有事了，但是你得关注。如果没有恢复呢，那这个就非常严重了，我们就需要马上电话告警，这个就是非常高优先级，因为 API Server 挂了。就是这个思路啊，如果系统有无法定位的问题的时候，并且持续无法定位，
我们会去也会触发高级别的告警，会同时我们会介入增加相关的更因分析识别树，也就是更因分析系统需要升级了。当我们多次这样做了之后呢，我们就发现我们可以收敛 90% 以上的问题。我一直觉得啊，过多的告警是等于没有告警的，我非常非常讨厌那种告警海，因为告警海会让人焦虑，而且会让人没有办法放空。从经验上讲呢，我们构建了这样一套更因分析加二次确认加后置检查的系统之后，我们的 encore 成本下降了 90% 以上，并且还能够持续的下降，中泰可以说是无人值守。大家也可以试试类似的工作，可以说是小投入见效大。自从这些系统建设起来了之后呢，我们可以很自豪的说，我们用很小的精力就可以 encore 每一个告警条目，真的是每一个告警条目，数千个集群数千万次探测的每一条告警都不会有遗漏。最后的最后是一些给 encore 人员的小甜品啊， ChatOps。我们利用了钉钉提供的 NLP 机器人，构建了一套比较完善的 ChatOps 系统。这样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我们的 encore 人员啊，就可以很方便的在告警群里边通过聊天的方式操作 CooperProbe 相关功能了。就比如说重跑探测用力，比如说查询集群状态、拉取诊断信息、查询探测日志、集群告警静默等等等等。右边是我们操作它的一个过程，比如说晚上我已经在被窝里了，然后这个时候告诉我了某一个告警说某个集群它之前出现了某次失败，但是当前你回复了，你可以关注一下。那既然我关注一下呢，我就希望它这个某一个用力、某一个长用力，它可能周期比较长，是一个钟头，这时候我就希望这个长用力、这个全链路的用力再跑一次，因为短链路的用力呢，它可能随时都在跑，这时候我就告诉机器人说你给我再跑一次，它就会语义识别我的这个语义，然后去对这个集群再跑一次。跑完了之后呢，我再去通过查询状态看一下这个集群，哎，当前你这个状态怎么样了，我们这样就可以方便有时候你晚上下班了，或者是在路上，或者是在被窝里边，我们可以很舒服的去 encore 一个系统了。然后最后一点点时间，我来大致讲一个我们普通的一个演示 demo 吧。我大概截了一些图啊，首先这是一个组件的发布，这个组件它发布呢，它的发布的最后一步叫后置检查，后置检查会检查这个组件发布中的各种问题，它后置检查的中间的某一个 hook 就是用来调用 CooperProbe， 然后这个地方就是它调用的 CooperProbe 的一些探测的一些列表。当它触发了这个后置检查发布完成之后，触发这个后置检查之后，集群里边就会 run 出若干的那个巡检的探测 pod。 当这些 pod 执行完了之后呢，我们中心端就会看到一个记录，因为这个通过了，然后它的那个整个日志是怎么样，比如说它先扩容了一个那个节点池，然后就扩容业务的 clone set， 然后呢等到 clone set 等到2，然后再下线 clone set， 然后再下线节点池里边的节点。如果探测有某些问题，它就会告警，这个是更因分析和告警的一个流程。首先它主要原因是记录到当前 API server 已经限流了，没有故障，你可以持续观察，就是 API server 的一个普通的一个限流，没啥大关系。然后其他的可能原因呢，就是说拉取 pod 成功就可能已经恢复了，可能是 API server 压力大也是有可能的。像这种问题呢，我们一般会看了之后一般就不用太关注了，因为它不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问题。同时很严重的问题一定会通过刚才的那套更因分析系统来电话告警出来。最后呢，如果某一个集群它出现了某一种问题，然后我们希望去做一些 chatops， 比如说我们在外边吃饭或者是在上厕所，我们就可以直接对机器人做某些操作，比如说机器人说某一个 etcd 它没有响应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先就把这个屏蔽一下之后我们进入排查，不然它就有可能会造成一些告警风暴。对的。然后今天的分享基本上就是如上的内容，谢谢大家的收听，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待会儿问我，谢谢大家。